加拿大的华人亲人，你们好，我是来自山东的房地产经纪鲍勃胡，在加拿大的多伦多向您问好。今天是2023年6月24日，星期六，农历5月初7。今天的主要内容有：温哥华地税可能年年上涨；多伦多动物园放生海龟；警方高速拦截货车；加拿大7月再加息；多伦多教育局增加预算；男子发假通知书给留学生；加拿大房地产市场反弹；卑诗省葡萄酒产量减半。下面向您汇报一下今天的具体内容。温哥华地税可能年年上涨。温哥华市的一份报告显示，未来5年地税可能每年上涨高达9%。工作人员表示，这一可能举措背后的主要驱动因素是财政因素，包括通胀、供应链问题和劳动力市场紧张，这三件事加在一起，可能会使该市难以履行其每年7.3亿的承诺。然而，市议会还是有一些选择。市议员除了支持增加地税外，可以采取削减服务或是增加使用费用的方式，或三者兼而有之。市议会将于周一首次审查该报告。市长和他的 ABC 政党此前曾建议，资金运用会考量市政服务上的优先排序，尽量不要增加税收。多伦多动物园放生海龟。多伦多动物园23日上午将55至2岁布什尼龟放生。过去10年来，放生的布什尼龟总数量超过650只。根据多伦多动物园的介绍，Rogers River 在历史上作为布什尼龟的栖息地，但因无法维持健康的海龟种群，为减慢海龟灭绝速度，多伦多动物园每年6月都会收集海龟蛋并进行孵化，然后将它们保存在动物园的美洲馆中供游客观察。当海龟生长到2岁，就会被移植到日本未来，它们可在该地适应野生环境，然后再被放生到野外。布什尼龟一旦被放生，人们可继续在远处观察海龟，使用无线电发射器跟踪海龟的生长和迁徙模式。警方高速拦截货车。23日上午1月11时，警方接听一辆沿401号高速公路行驶的可疑货车，在货柜中发现了多辆被盗车辆。警方发言人表示，23日在401号高速公路 Dickey Road 拦截的可疑货车，现场有4名警察打开货车后，货柜内露出一辆傍有安大略牌照的Lexus SUV，现场至少有5辆警车戒备，目前尚未清楚是否就事件做出逮捕。加拿大7月再加息。6月21日，加拿大统计局发布数据显示，5月份销售增长0.5%，4月份零售额增长1.1%，超过此前预估的0.2%，扭转下滑趋势。而零售数据的强势意味着加拿大央行具备了加息的客观条件，因为加息的目的之一就是减缓国内需求。既然国内消费需求依旧强大，那7月再加息就有了充分的基础。金融机构高级主管表示，这些数据看起来很强劲，但并不完全是好消息，因为统计局公布的零售数据证实了预测，即7月份可能再加息25个基点。报告显示，加拿大零售小幅度上升0.3%，这意味着4月份的强劲增长主要是价格的原因。对，加拿大家庭和企业债务成本不断上升，围绕财政和货币政策的全球不确定性增加，加拿大金融机构监管办公室已经将加拿大最大银行必须维持的额外资本缓冲提高至3.5%。零售支出在连续4个月放缓后，4月份出现增长，但细看这些数字就会发现，可自由支配的商品支出有所下降，而可支配的服务支出，尤其是娱乐、休闲和外出就餐的支出则保持稳定。根据零售数据，预计7月份再加息25个基点，事实上，加拿大央行继续加息还有额外的助力。多伦多教育局增加预算，多伦多教育局已批准下年度34亿元的预算，预算包括恢复因疫情而遭裁减的99个职位，当中有社工、儿童及青少年辅导员、教员、安全监察员及中小学副校长，新增职位将花费1040万元。董事会表示，他们将在预算中增加节省成本的措施，包括减少重要文职及部门预算。但2023到2024年期间，部门预算预计仍高达1510万元。董事会已批准相关赤字。多伦多教育局表示，过去3年，董事会被逼在储备金中提取了6900万元应急，因此用于抵消未来运营缺口的未有限。男子发假通知书给留学生。加拿大当局23日指控一名印度男子向印度学生发出欺诈性的大学录取通知书以及其他与移民相关的刑事犯罪。加拿大边境服务局在一份声明中表示，依据移民及难民保护法，印度公民莫舒尔正面临5项指控。在收到莫舒尔在加拿大涉嫌参与咨询虚假
甲陈述的活动相关信息后，已展开调查。加拿大因为获得工作许可证相对容易，是国际热门留学的目的地。今年早些时候，一些印度学生以涉嫌在移民计划中使用伪造文件进入加拿大，而收到驱逐出境文件。录取通知书似乎是由大学撰写的，但边境服务局告知学生这些文件是假，并警告他们可能面临驱逐出境。联邦公共安全部长在一份声明中表示，正在对那些对欺诈行为负责的人采取行动，同时保护那些在这里求学的人。加拿大房地产市场反弹。加拿大央行在今年一月份发布的信号表明，其加息周期可能已经达到顶峰。随后，在春季房地产市场出现了反弹，房价在经过一年的调整后，房地产市场今年三月份以来出现了强劲的反弹。今年初，房地产市场的恢复与早些时候结束的长时间暂停加息几乎同时发生，而加息暂停在本月初结束。在通胀迹象表明通胀可能比最初预测的更为顽固之际，央行再次进行了25个基点的加息，并为未来进一步加息敞开大门。在房屋需求方面，加拿大的人口正在以几十年来最快速的增长。尽管较高的利率限制了许多人的购买力，但在大流行期间积累的比平时更多的储蓄和就业市场紧张环境下的强劲收入增长，支持着那些渴望进入房地产市场的加拿大人。至于在供应方面，根据加拿大房地产协会的数据，今年春季租赁市场的买家面临着历史上极低的库存水平，卖家上市的速度相对较慢。今年安省和北市省的平均房价预计分别下跌5.5%和3.2%，预计到2024年，这两个省的房价都将恢复温和的增长。如果没有政府政策或其他市场动态的重大转变，在房价上涨和借贷成本上升的情况下，住房负担能力将继续削弱。卑诗省葡萄产量减半。卑诗省葡萄酒种植者警告说，去年二月的寒流导致了用于生葡萄酒的葡萄产量减少50%以上，这可能在行业内外造成连锁效应。根据卑诗省葡萄种植者协会的一份报告，预计寒流将导致农作物减产39%至56%。最近几周，葡萄藤正在开始发芽，这些预测得到了证实。卑诗省葡萄酒种植者协会主席表示，这将导致葡萄酒行业损失相当大的份额，最终可以生产和销售葡萄酒数量只有原来的一半，这意味着行业收入将是预期的一半，成本压力令人难以置信，额外的压力还将产生连锁效应。如果酒庄内因为没有葡萄酒可卖而考虑解雇雇员并关闭品酒室，这将影响前往葡萄酒之乡的游客数量，进而影响酒店和餐馆。汇率和天气预报，6月24日的汇率是100加元，大概兑换543.5元人民币。明天6月25号的天气预报，渥太华18度到31度，少云；多伦多19度到24度，少云；温哥华14度到24度，少云；魁北克17度到27度，少云；卡尔加里12度到26度，雷阵雨。以上就是这次的主要内容，多谢您的支持，衷心希望您能订阅此频道。再见。